在美国击落中国气球后，才过一个礼拜，又有气球现踪。这一次地点是在加拿大。由美国和加拿大组成的北美航太防卫司令部在加拿大西北部的育空地区发现不明物体。加拿大总理杜鲁道与美国总统拜登共同授权，在当地时间11号下午将这个不明物体击落。杜鲁道发推文表示，他下令击落这个侵犯加拿大空域的不明物体。加拿大和美国飞机都紧急升空，一架美国 F-22 战机成功向这个物体开火。The object was flying at an altitude of approximately 40,000 feet, had unlawfully entered Canadian airspace, and posed a reasonable threat to the safety of civilian flight.根据白宫释出的对话纪要，北美航太防卫司令部在过去24小时内密切跟踪与监控在加国上空发现的物体。拜登也一直在听取国安简报，出于谨慎考量以及国防部的建议，拜登与杜鲁道决定进行击落。It appears to be a small cylindrical object, and smaller than the one that was downed off the coast of North Carolina.现场媒体提问，这颗气球是否又与中国有关联？加拿大国防部长安南德回答的小心翼翼。And so it would not be prudent for me to speculate on the origins of the object at this time.这一次的行动是美国近期第三度击落在北美上空的物体，先是在4号在大西洋上空打下中国气球，10号下午则是在阿拉斯加上空击落另一个不明物体。加拿大会对在自家领空发现的物体进行残骸打捞和详细分析，调查结果恐将再次牵动各国外交。黄俊华、林宗报道。请订阅、按赞、分享华语新闻 YouTube 频道，并开启小铃铛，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